大家好，这棵蝴蝶兰呢，上期跟大家分享如何给它正确修根。经过修根之后，这个根系比较少。那么我们在上盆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注意好。首先呢，使用的花盆不宜过大，给它使用的介质呢，很难把这些水分蒸发掉，容易出现沤根的现象。那么像我这棵蝴蝶兰呢，给它浸泡了杀菌药之后，再给它浸泡了这种隐丁纳乙酸生根粉，这种是纯正的生根粉。经过浸泡之后呢，有效的激发植株生长细胞，有效的促使它快速的长出新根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先准备好一个一次性杯，不要使用太大的花盆，然后这个杯里面给它加入一点这种使用的这些水苔呢，一定要给它经过消毒过，而且呢给它浸泡过了，现在处于湿润的状态，用来上盆呢是非常适宜的。在给它使用水苔的同时呢，给它加入一点这种长效磨肥。为什么要给它加入磨肥呢？其实为什么要给它加入磨肥呢？浸泡了生根粉之后，激发植株细胞，能让它快速的分裂分化，再加上这种磨肥，它是一种高磷高钾肥，在磷盐素的作用下，有效的促使根系快速的生长生长，而且呢又不会引起肥害，因为这种磨肥不受水不受温度而影响它释放养分。那么这种磨肥它是根据这个植株接触之后才会分泌出有机酸，当植株饥饿了，它才会释放养分。那么像这种植株处于虚弱的状态，绝对不会释放养分，所以呢我们把它放10粒左右到这个根部呢比较安全又可靠，直接的给它裹起来。看一下非常简单的操作方法，就这样给它上盆完成了，这样更有利于观察这个水苔的干湿度，干了我们就给它浇透水，也不会引起沤根的现象。好了，这就是今天跟大家分享给少根的蝴蝶兰上盆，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。